大家好，欢迎收看这集的白话汽车，我是白宁。今天咱们的主角就是我开着这辆非常战斗、非常运动的雷克萨斯 IS300。作为和奔驰 C 级和宝马3系对标的雷克萨斯的小型运动型车，其实 IS300一直以来都是车迷们非常喜欢的一个车啊。这是我们同事的日常用车，我随便拍了组照片发到网上，结果反响特别强大，大家都想看这集。于是我们把本来安排的那车给取消了，今天拍它。作为一个对标3系和 C 级的运动型车呢，其实 IS 的整个构架跟它们是一样的，纵置后驱前双叉臂悬架，在山路里开还是比那些普通的大轿车要爽的。同时呢，作为一个雷克萨斯，它的驾驶质感还是不太一样的它是比较轻柔的，比较友好的，一上来任何人都能轻松舒适的驾驭。但是这个车有一个问题，就是你看我现在开吧，它的前鼻子特别高，然后整个仪表台分2层开起来特别像 RC 或者 LC 那种运动型车，但是视野不太好，你看不见下面的东西。但是如果我把座椅升高，那么视野是有了，可是一切都不对了。你看仪表的角度也不对了，这个 A 柱会变得很压，你看的全是这儿，就完全都不对了。所以这车正确的驾驶姿势还是应该低一点。这车在山路上跑起来呢，说实话，我觉得来自底盘的整个的反馈没有德系盟友那么清晰还是隔着一层东西，你还是隔着一辆雷克萨斯来体会运动感，无论方向的这个反馈感还是悬架都是这种感觉然后这车 2.0T 配 8AT 变速箱，这个 8AT 变速箱有点意思，就如果你把它放在中间的那个 Normal 那个模式，这车特难开。就是你如果这种走走停停的工况，你松了油再给油，它会有那么一下撞一下，然后在你虚着油门然后踩下油的一瞬间，它会找一个档，很要反应一下。但是如果你把它放在 ECO 模式或者 Sport 模式，都会比较舒服ECO 模式它就会一直1000多转，非常顺，完全是一个雷克萨斯的状态。然后如果你把它放在 Sport 模式它就会转速一直保持在2000转以上，并且有一个很好听的一个声音，这个声音是通过音响进来的就是营造这种运动的感觉，这还挺有意思的。你看，你能听到这声音吧？非常运动。这就是这辆车的驾驶感受给我的感觉很舒服在努力寻找运动感，但是我老觉得这个运动感还是跟德国车有差别的，其实更适合大部分人更容易被人接受。现在山里雨越来越大了，咱们现在到我们的外景地等一会儿，等这波雨过去，咱们来聊聊这车的设计。咱们来聊聊 IS 的设计首先从形制上来说形制这个词儿我比较习惯用它来形容汽车的设计，但这个词儿之前是用来形容古建筑或者家具，是吧？我们这是4门的大衣柜，我们几进的院子，这叫形制。形制呢，在汽车来讲，我们可以用来形容它的大小，整个布局结构。它从形制上来讲呢，和后边这个奔 C 是完全的同类产品，还有宝马的3系这些车都是纵置发动机、后轮驱动是一个比较高级车的一个布局，并且车身尺寸比较小，它追求的是一个比较好的凌厉的运动性能，并不追求大空间豪华。雷克萨斯是一个后来者嘛，对吧？它是1989年才诞生的一个来自日本的一个追随德系豪华车而来的一个后来者，所以这块市场奔 C 和3系这块市场它肯定是不能错过的，所以诞生了一个 IS。这一代 IS 呢是第3代车型，其实从第1代开始 IS 就特别强调动感，它比奔 C 和3系的设计上还要强调动感。这一代也是一样它在追求一种什么感觉呢？就是车停着你都觉得它在往前奔跑的感觉。我们看到它这个整个前灯分成了2部分，做了一个非常犀利的一道线条当然这个说实话最开始大家对它的接受度是一般般的这车13年出，我记得当时我第一次看到这车是在我当时那杂志社楼下，我完全接受不了这前灯，我觉得这东西设计过度就设计的太过分了。但是放在今天来看的话，其实还可以是一个比较大胆的一个做法。
而这个时候，雷克萨斯的这种大纺锤形中网开始使用啊，这也是从这个车基本上开始的，现在已经普及到整个车系了。因为咱们这是 F Sport 的版本，所以它有一个运动的包围，我们可以见到它前唇是非常低的，但是这看着特刺激啊，就这么大的一个镀铬条放在了前唇的最下面，而且这车非常的低，我用手量一下的话，其实只有大概8指啊，8指9指放不进去，这个高度不是安全的。就是我从开911开始，我就开始用手来测量车前唇离地的高度。GT3 5指是完全没法开的啊，就你下个地库就能啃碎的那种。一般车10指是安全的，这个车现在是8指。在有一些地库啊或者比较陡的坡，这个前唇会被啃掉的啊。这辆车已经换过一次前唇和保险杠，在4S店大概花了8000多块钱，就是因为上一个停车场，人家前面车上去了，是一个马路牙子那种坡，拿水泥磨的坡，直接啃碎了啊。但是还是挺漂亮的啊，把这个镀铬条放到最下面。然后整个的车身线条也是啊，非常犀利，非常动感。中间一道腰线先往下压，后往上扬，特别硬挺的，一直到了车尾。然后它车身上用了大量的L 型，因为雷克萨斯嘛啊，它用了大量的 L 型，这是当时的设计思想。所以我们见到这 LED 大灯是 L 型啊，这个东西是 L 型，这是 L 型，包括它后尾灯啊也是分了3层的 L 型啊，整个是一个非常帅的一个设计。咱来看这车的发动机舱啊，首先一打开，大家什么感觉？发动机特别高，是吧？很少有发动机长这么高个儿的。这车是纵置版的丰田第4 ST 发动机啊，2.0T 啊，单涡轮双涡管，245匹。这发动机有一特点就是双喷射，因为丰田这厂家大家知道，它肯定追求稳定性，对它来说可靠性是最重要的，所以它没有单独的上一个直喷。我们都知道直喷容易积碳。很多工况下容易积碳，容易抖，容易出问题，所以丰田呢，做一双喷射，进气管可以喷，然后缸内也可以喷，根据不同的工况来选择。但是双喷射的结果就是，大部分工况下，实际上这车是一外喷车，所以这个车的经济性并不是特别好啊。这辆车市区里油耗如果堵车的话，11、2个啊，省着跑大概也得7、8个，它达不到那个2.0T 的那么省的那个地步。然后我们看这机舱还是很有意思的啊。首先机器特别高啊，然后这车的悬架结构，我们知道这种纵置车因为有足够的大的空间，所以是双叉臂的前悬架啊，悬架结构比较大。它这2个塔顶是这么斜着装的，底下带一稳定杆，这塔顶跟被砸了一坑似的。然后呢，带行人保护，看这儿有一个弹出的啊，如果撞了行人什么，它这发动机盖能弹开。但是这一旦弹了可就贵了，一定要上好了保险。咱们来看这车内饰啊。首先一坐进内饰，我的第一感觉好运动啊，因为之前见到过的雷克萨斯这个样子的内饰啊，类似的样子的 LFA 和 LC 这种都是跑车啊，这个车也是，你看上面一层，中间一层，对吧？分层式设计，然后中间是一个仪表啊。第一代 IS 最大一特点就是当时是一个仪表，然后把所有的表都装在了里面，跟一个电子表似的。现在咱们进入液晶时代了啊，一个仪表，其他是用液晶屏显示就完了。然后它仪表还有一特帅的地儿。咱们按这个键，它可以移动啊，移动到边上，然后这会出现一个显示更多信息的区域，这好帅啊！然后整个的内饰呢，追求年轻运动的感觉，它没有追着欧美的一些材质去走，比如把这儿用真皮缝啊，底下搁点桃木啊都没有啊，它用的是这儿用的革啊来缝制了一道缝线，然后底下用的是纳固瑞铝啊，明利制铝的一种铝，这是日本的传统工艺。啊，它砸出来这种跟鱼鳞状的这个小坑，看起来非常有质感，非常有科技感。同时，咱们看这中控台啊，中控台的质感也很特别，它用了一种拉丝的黑色的铝面，这特别像什么呢？就是家里的那个高档 HiFi 音响那功放啊，索尼的呀、雅马哈的那功放那个面板那感觉，按键也都是方的，也是特别像 HiFi 音响，是吧？这空调调温还是触摸的。这种按钮也都是拉丝的，我还挺喜欢这感觉的，这是完全不同的感觉，跟奔驰、宝马完全不一样的。同时呢，也表达出了年轻动感的感觉。然后这个座椅也是啊，它座椅这是 F Sport 的版本，所以用暗红色的座椅，它接触人体的面积是布的，啊，是用绒布的。然后边唇这块是皂革的仿皮的，啊，所以说又有皮的高级感，又有布的舒适感。这个椅子还是非常不错的。
咱们来看这车后座啊，前面是我正常驾驶位置，现在坐起来不到1拳了，没办法往下躺，就只能这么做。这车轴距2.8米，按说不小啊，但是后排空间是非常小的，因为这个型制的车都是这样。它的特点呢是前纵置发动机，变速箱在发动机后面，整个车舱是比较靠后的啊，所以说车内空间都是比较小的。这个座椅其实坐起来还挺舒服，坐垫很长啊，能担住腿，而且很软，但是头部空间不足，就是你又不能往下躺，头部空间又不够，所以坐后排就比较压抑了啊。这车用了一黑色的顶棚，用这种绒的啊，高级感还是可以的。而且黑顶棚显得比较运动，中央扶手还有一个，而且还有杯架，啊，这还算可以。后排出风口有一个，但是连那个开关功能都没有，就别说调温了。后驱车嘛，中间有传动轴和排气，所以比较高。这车基本上我觉得是一4座车，中间坐人会比较痛苦。这就是咱们今天聊的雷克萨斯 IS300啊，这个 IS 车系呢，我们刚才说了，它其实是当时对标奔 C 和宝马3系去的。是一个非常欧洲导向的一个纵置后驱小型化但是高档化的一个车，对吧？偏向于驾驶。但是这个细分领域呢，今天其实已经发生了很大的变化。我们见到奔 C 比以前比204这代大了好多，是吧？就变得豪华又大又加长，包括3系也是，新的3系也变得很大很豪华，强调自己是运动型豪华车。那么雷克萨斯 IS 呢？其实 IS 并没有必要做出这样的改变，因为雷克萨斯本身自己有 ES 价格跟它可能差不多，但是呢钱花的地方不一样，它可能更强调于舒适豪华里面的配置，其实已经把这块市场就填上了啊。再往上还有 GS， 对吧？所以说没有必要，但是这块市场确实越来越小，所以 IS 的未来呢，现在也不太好说。有一种传闻说就要停掉了，可能是最后一代；还有一种说法是可能要跟3系共用平台，要出现一个宝马3系版的 IS 啊，这其实也是一好主意，就大家共同开发一个底子、一个平台，然后在上面打造不同风格的车，节省了大量的研发费用，又保住了这个细分市场，保住了这个车系啊，这也不错。其实我们还是很期待3系版的 IS 的啊。咱们聊回这辆车啊，咱们这是一个2018年产的17款的后半代的 IS300 F Sport 的版本。它有全 LED 的大灯，有 F Sport 的包围，有这个 L2 的自动驾驶。这车当时的价格是36万多，优惠完33万多，办完了大概38，这么一个价位。这个价位 C 级和3系也能买，但是也买不了配置特别好的车型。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独特的选择。首先，这车马路上很少，对吧？而且它的体型控制的非常的性感，看起来其实比那些加长过的车要帅气啊，显得你有品位。一个纯进口的一个车。但是开起来的感觉呢，是一种日系豪华车的那种感觉，那种运动感，它是柔软舒适中包着的运动感，跟3系什么那种感觉还不太一样啊。看你想要的是什么，如果你想要德国车那种特脆的感觉，还得买那个去啊。但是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而且作为丰田嘛，雷克萨斯最大的特点就是省心，对吧？不爱坏，而且它的维修保养政策特别好。它像这个车原厂4年10万公里免费的维修保养。注意有保养啊，机油都是免费换的啊，刹车片、刹车盘、雨刷片都是免费换的，而且一般4S店还会再送2年5万公里。像这辆车就享受6年15万公里全免，这多爽啊，能省不少钱呢，是吧？啊，这应了雷克萨斯那句话了，6年之内完全的车为人服务。这个车呢，目前还有销售啊，下面的会怎么样咱们也不知道啊。如果喜欢的朋友，现在还可以去能够买到新的。二手车呢不是很了解，说实话，咱也不是干那个的。据说是比较保值，而且量很少，本身车辆就不大了。我建议大家要是预算还可以，就买新的了，毕竟那个自动驾驶什么的都有，还是要好一点。啊，感谢大家收看这集的白话汽车，咱们下周再见。